宫门前提刀牵马，何其狂悖不堪！京城重地，别乱了礼制。哦，来来。不仅仅是衣装，你那刀也该去了。这什么呀？蟒纹谁不知道？蟒，急找。五爪。按理制，什么样的人敢穿五爪袍？一般是皇室宗亲，这蓝大段的底子便是异姓王。异姓王能不能带刀上朝？满嘴的理智，行为却如此的狂悖。哎呀，刘大人的官威要压过陛下的圣恩了。混账，怎能口不择言？你敢打我？啊，打的就是你啊！我，我，来人啊！救命啊！来人啊！救命啊！我，我，北凉如虎狼之地，你刺杀失败，怎么逃出来的？儿子现如今已投靠北凉门下，我林家书香门第，最讲礼教法度，那学校是为国贼，人人都要诛之。你去刺杀徐凤年，为娘我很是骄傲啊！就是林家从此灭门，也没人怪罪你啊！你竟然胆小未死，宁愿你死了，我也不想你这样活下去。娘，你是北凉门生，这声娘我受不起。我当时我儿子就死了，林家人自会留在青州，绝不会有人跟你到北凉。你走吧。Thank you.
你先世子吧，他让我护着你。宁峨眉，在夺船。哎呀，好一个近战夺船啊！师祖，真气用的倒是熟了、啊、那老头又是何方神圣、啊、接着不算皇家人，是若天下太平，你一辈子无法入主京城，可一旦天下大乱，你的机会便来了。赵凯，你杀徐凤年不是为我，是为你自己。大家都有好处。还是那句话，天下不乱，我也便不可能再重返京城。来人，将他押进地牢。等等，若是江湖人杀的徐凤年，徐骁便没理由怪罪在王爷头上。我已见识过徐凤年身边的高手，如今能杀他的人我已备齐，只等王爷下决心。父王，他说的没有错，如果天下大乱，您定有计划。岂能见小利而忘命？这不是小利。杀不杀徐凤年不急在这一时。